之前神经病还做这个，超斜的，等下你们可以看。超斜的，你可以超斜啊，45度了吧？我现在在怀疑我到时候要不要去玩 skydiving。到最高就后悔了，说不玩，真的很可怕。虽然这速度很慢，但是还觉得很可怕。说说话，说说话。很刺激，就感觉很久没有到游乐园玩的感觉。到了吗？等一下，我要看一下旁边哦。好，我等一下来照一下到底有多高。我怕。马克，我们保护你。好，两个姐姐保护。现在下车了。到了吗？好，可以停一下。好，等一下再来照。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场面。你看欧美人士啊。